那我们今天所讲到的工具，看到老师这边的屏幕是讲到旋转以及镜像工具。那工具的话呢，是在我们工具栏的第三大栏当中的第一个。那看到旋转工具的快捷键呢是字母 R， 当我们的按住鼠标的一个 R 的一个字母的时候呢，就可以切换到旋转。当你按到 O， 可以切换到镜像的这样一个工具。这两个快捷键呢可以稍微记一下啊。当你们输入这些快捷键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输入法的问题。好，我们看一下旋转与镜像有什么区别。我们选择这个工具左键单击不松的情况下，看到里面有两个这样的工具。我们单击这个小的三角形啊，把它的对话框拖出来放到旁边。来看到旋转，也看到老师这里两个图形，两个都是属于一个梯形。一个是属于直角梯形，一个是稍微一个不规则的这样的一个梯形的形状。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两个形状，老师来示范一下它的旋转与镜像啊。那旋转工具它就是一个顺时针或者说是逆时针的一个旋转。镜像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它是像一个镜子一样的，它是能针对一个对立面。好，我们先看到老师选择后面的下面的这个形状，对它进行一个旋转。那看到老师选择这样一个工具的时候，然后再选择我们的旋转工具，它会出现一个中心点。那我们看到中心点是在正中间，我们可以要旋转它，放你的鼠标放到它的周围上啊，放到它一个周围的边上，可以对我们图形进行一系列的旋转啊。那这个的话呢，是我们以它的中心点旋转。当然，如果说我需要把这样一个形状中心点放到下方的话，那这种旋转的话，它是可以从下可以按照这样的一个形状进行一个旋转。那当然我们或者说可以把中心点随意的任意的放到任何一个形状，放到任意的一个位置，可以以我们的那样一个位置，以中心点为主进行一个旋转。当这边其实旋转的话，它有一个比较高深的一个点啊，就是如果说老师我要旋转一个非常的一个准的一个度数，那这个要怎么去旋转呢？因为我们像这个不管说是顺时针还是逆时针这样转的话，这样手动的转呢是一个没有一个角度的一个控制的，对不对？当然如果说我们看到这个工具啊，工具栏的上面的话，你去双击它是可以把这样的一个旋转的对话框给打开。但是我们发现了什么？发现只要你把这样旋转对话框打开，它的中心点立马就回到了它的一个图形的一个中心的位置。好，我们可以再来试验一下。我们把中心点给移到这个下方来的时候，当你去双击
是不是我们的中心点立马就回到这个图形中心来？就算这个时候你去设置好它一个准确的角度，比如说15度，你预览一下，它都只能够以图形的中心进行旋转。那如果说我需要我的中心点是在下方，以下方的这个中心点为主啊，以下方这个中心点为主的话呢，我放到下面来。那这种情况下，我要怎么去设置它的标准的一个旋转度数呢？那这边我们看到旋转工具，你的鼠标会有2种状态，一种是黑色三角形，你可以选择中心点这样不动的一个移动。那当然还有一种就是我们能看到你再次单击时候会出现一个十字架。那这种十字架的一个浮标的时候，你在十字架哪一个地方点一下，那你的中心点是立马可以点到这样一个位置。那这个是它的一个不同的地方小小的点可以要注意一下十字架的是可以随意的定点，那我们的黑色三角形呢，它不可以定点，但是黑色三角形可以移动点可以移动点，可以把我们这个点进行移动的我们可以来看一下，你可以选择这个点进行移动那这边的话，我们来具体再看一下，我们要把它的点定在下方，并且要把它的这个度数给控制好的话，这种情况我们来看一下，老师把我的鼠标定义成一个十字架的形状，然后咱们按住一个 Alt 键。按住一个 Alt 键 ALT 键，那这个情况下我们才会弹出一个这个对话框，而且它的一个中心点并没有进行一个更改，是不是呢？那我们来看一下，把它里面的这个度数改成一个15度，并且你可以选择复制选择一个复制，来我们选择30度的样子30度，你可以预览一下预览一下，这个是大概30度，对不对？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复制一个，那这个情况下是不是它就复制出来一个，而且是以我们这样的一个点，以这个中心点进行一个这样的复制，那这个的话就是我们的旋转。它是以一个中心点进行一个这样的一个旋转顺时针或者说逆时针。那这个旋转工具它的一个基本操作一定要弄清楚一定要弄清楚。那我们接下来再看一下下面一个，那下面一个的话呢是叫做它的镜像镜像跟我们的旋转有什么不一样呢？其实这边很多同学会发现镜像工具好像它也是一个旋转，对不对？我们来看一下。选择这个镜像工具的时候，它同样也会有一个中心点出来，以及我们来把中心点去定的时候，它跟我们的旋转工具也是一样的定义你的一个黑色三角形是可以移动它，以及这个十字架的符号是可以给它随意的定点，对不对？可以随意的给它定点。
看一下定义到一般的话呢定义到一个垂直啊，或者说我们看一下是不是这个情况下不要点图形了啊。定义到垂直或者说是水平的这样一个位置啊，像这里为什么说你不能够这样去随意的如果说是一个黑色三角形，你这样随意去点，我们的图形会发生变化啊。那这个图形就说明你现在已经是在给它进行一个镜像的效果了，因为我们镜像的话，你可以看一下，如果说我把中心点给定义到它的一个边缘上。边缘对不对？那你这样对它进行一个旋转的时候，它跟我们的旋转是完全不一样的。像这个镜像，它就是一个完全对立的。你按住一个 Shift 的键，按住 Shift 的键是水平方向，是不是？它可以完全的进行一个镜像的位置，像一面镜子一样的感觉，把它给复制，把它给旋转过来，把它给镜像过来啊。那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镜像，它可以把它定义在下方。看没有？它可以以下方进行一个垂直的。当然，像这个点的话，如果说我们想把它的对话框调出来，也是一样的方法。双击我们的这个工具栏的上面，它会有垂直以及水平的这样的一个镜像轴，当然以及还有角度，以角度进行一个这样的，比如说我要旋转一个90度的角度给它进行镜像，可以预览一下，那这个就是90度的一个方向啊，90度的方向。那我们也可以再看一下。如果说我把它的中心点给定义到这个边上，那当然我要以这个中心点进行一个镜像的话，也是跟我们刚刚一样的道理。当你的鼠标是一个十字架的一个浮标的时候，按住 Alt 键，我们可以来看一下，那这个的话呢，把鼠标动成一个这样的符号，对不对？按住 Alt 键啊，是不是它跟我们的旋转是一样的？但是你一定要注意你的鼠标的一个位置啊，鼠标一定是一个十字架的符号，按住 Alt 键会出现一个减号的一个形状的时候，再单击左键，那这种情况下才能够把这个镜像的一个面板把它调出来，然后你可以对它进行一个这样的角度设置，可以预览一下，而且可以进行一个复制，对不对？那这个就是一个镜像60度的角度这样的一个特效。当然的话呢，我们其实像这个情况下，通常是给它用到一个水平或者说垂直是用的比较多的，水平或者说垂直可以给它做一个导引，或者说给它做一些其他的特效。那这个的话呢，我们旋转以及它的镜像，它的一个最主要的一个那个快捷键要记住啊，定中心点的一个准确的一个度数的快捷键是 Alt 键啊，要记住啊。老师再看一下，比如说我把这个再次的去给它镜像一个，如果说你这个中心点对不对，我就算定义到这边上了，但是我在这里双击，它是可以还是还原到了中间的位置，对不对？所以说一定要注意啊，中心点你定义到边上来的时候，当你的鼠标啊，一定要是，如果说我这个点一下，老师我点一下，可能出现一个三角形，然后我再点一下，它就给它变形了。这种情况下 ，Ctrl 加 Z 往回退。Ctrl 键加 Z 往回退，那这样的话，我们再看一下，按住 Alt 键是不是出现这样一个符号，单击中心点啊，左键单击中心点。那这个情况呢，看一下，弄一个垂直的，对不对？预览啊，可以在这里预览。好，然后呢，点击复制的话，它可以复制一个。那这样的话呢，我们这样一个非常镜像的，它的这样一个图标就能够把它给绘制出来。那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镜像，以它的旋转的一个区别，以及它这边的一个工具操作的一个常用的几个点。